Hello, My Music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Zack。最近如果大家有关心我们 My Music， 应该知道我们有一波活动叫做 Smile Don't Cry。那主要呢就是希望说来呼吁大家，提倡大家就是说我们多关心人类最好的朋友，就是毛小孩们跟浪浪们。那今天来的来宾呢，听说他也非常非常的有爱心，而且他这次最新的专辑里就有一首歌是献给这些毛小孩跟浪浪们的。就让我们节目的开始先来欢迎这位歌手带来的表演。浪浪别哭，不是错误，你的善良就是世界最珍贵的宝物。浪浪别哭，你不孤独，到我怀里给你一个名为家的幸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林九。Hello， 欢迎林九。Hi, 好久不见。Hello， 欢迎林九再次上 My Music 的节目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今天这个环境你应该不陌生，因为听说你自己家里就是这样的状况。对，是吧？对，自己家里养了。我们家现在有四只猫，一只狗。四只猫，一只狗。对。然后本身好像这些猫都是你也是领养。对，都是领养 的，都是领养来的。对，今天我们节目非常特别，就刚刚其实有提到，就是刚刚林九开头唱的那首歌叫《浪浪别哭》。对，其实今天的这个场所也叫浪浪别哭，那主要就是这个毛小孩们的这个中途之家啦。对，没错。那就是也是鼓励大家，就是多来这边做一些，因为有餐点的一些消费。对，这边东西很好吃，很好吃。对，那你的这个餐点的消费呢，其实都会 3% 会回馈给这个流浪动物的驻扎计划，所以也是一个公益活动这样的概念。对。那是不是先请这个林九来跟我们介绍一下你这一次最新的专辑？敢不敢？对，这次的专辑就是算是我从上一张专辑奈，然后到这张一年半的时间左右，然后就是一些我的一些生活的累积。对，然后有很多的低潮这样子，很多的低潮，就是自己的一个可能30岁了，然后有一点在思考一些接下来要做的事情的那些方向，一些可能是一个岔路什么的，是，然后就会陷入一个自我的矛盾吧，对，然后有一段时间很非常的堕落，就是一直打电动这样子，堕落，对，那可是我觉得。我会把它记录在我的专辑里面，就是像传说，对，就是它是我打传说的。还有一首叫废物，对，还有一首叫废物，对，这两首歌就是在我很低潮的时候写的东西，这样子。然后主打歌敢不敢就是振作起来之后这样子，然后里面还有很多生活，像是浪浪别哭、就是。这个过程当中，这些浪浪们应该也是陪你走过了一段，对，当然陪伴你走过这个低潮很重要的伙伴，很重要。为什么会写浪浪别哭？你去年其实有一首歌，对，我去年有一首歌叫《流浪》，对，然后那首歌是用比较写实一点的方，因为那时候我会写那首歌的原因是因为有，好像说是那时候狂犬病新闻，对，没错、嗯，然后那时候大家就是一阵弃养潮，然后我就看了，因为那时候就有养猫嘛，然后我就觉得看就觉得说，为什么这些人这么的不负责任这样子、嗯，就是我觉得责任这个东西是不管对应到任何的事情上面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基本的东西。对，你养了它，对，你养了它，然后你连一只猫狗都顾不好，你的工作你要怎么样在工作上面负责这样子？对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基本的东西。然后就写了那首《流浪》，然后那是在讲说，就是用比较批判的方法去讲这件事情。然后我还自己就是变成是流浪狗拍 MV， 对，大家应该都记得。对，然后小黑狗嘛。对，然后这张专辑里面这个浪浪别哭，是因为我觉得像这个餐厅浪浪别哭，其实它是一个很棒的地方，因为它的餐点也很好吃，然后、他们还就是做这种中途，因为领养，对，领养，然后因为我自己其实，我也很希望自己可以做这样的事情，但是我觉得因为我是一个创作歌手嘛，那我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时间，就是去，你也很想要开个中途之家，对，可是因为我现在没有这个能力，然后还没有这个时间，那我觉得我能做的就是传达这个观念出去，就是用我的能力，因为我是创作歌手，我可以写一些东西，然后把这个观念传达给大家，这样子、太有意义，对，这次做这个。不管是去年的流浪或者这次的这个浪浪别哭，其实主要就是想要跟大家多多的推广
这样子照顾猫小孩也好，然后领养的这样子的一个观念。你自己刚刚说你有养过四，现在是四只猫一只狗，你跟他们之间的这个机缘关系是怎么来的？机缘、哦、对，还是你平常在照顾他们有没有什么样的经验？有趣的事情可以跟我们大家聊一下。哦，就是我家现在一直听到他们在叫。对，现在我家就是四只猫，然后都是也没有什么，就是都是第一只猫是叫橘子，橘子、哦、打架了，哇，第一只猫叫橘子，然后养了已经11年了，哦，很久了，对，就我上台北的时候就养它这样子，然后我觉得它是还蛮像狗的，蛮像狗，怎么说？对，就是它会喜欢玩丢东西的游戏啊，比较狗的习性，对，然后它也很。因为以前大家对猫的印象可能就是它比较没有那么亲人，比较有个性嘛。可是橘子就是很黏我，嗯、就是它都会想要睡在我这边，这样子睡觉的时候。然后它比较酷的是，它有就是它曾经离家出走、啊、就是我门没有关好，是，然后它跑出去不就是在我22岁的所以、那时候左右，然后跑出去不见一个礼拜。一个礼拜，然后还找对，然后我完全找不到他，我就家里找遍都完全找不到。开始贴真猫启事。没有，那时候就是也没有 Facebook 这样的东西，也没有其他管道，对，然后只能上 PTT 什么猫版去搜寻，然后就是这一个不是，然后我就有点绝望，然后就有一天我就是在看，我还记得我在看《星光大道》，那时候第二届，很低配合的，然后好多年，然后我在看，然后就突然听到门外有那个敲门声。然后就喵，灵猫先生，然后就回来了、欸，他就回来了。那你有没有问他这阵子去哪了？我有问他，可是他就是喵，对，所以也不知道是怎么样。欸、好稀奇，一个礼拜自己对很夸张，就是自己还回来，就是他是会，我觉得他很有灵性，就是橘子是，我觉得他是很，其实只是出去放放风啦，很聪明的一只猫这样子。是，所以橘子是你特别印象深刻的，对，也是陪你最久的，对，陪我最久的猫，对，好。刚刚讲到你家的猫叫橘子，我们现在就来玩一个小游戏。好，你应该对这些猫都还不认识吗？还不认识，我们就来先点名一下，好不好？就也是介绍一下这边的猫给大家认识啊。那如果你真的也是爱猫人士，你可以来领养，是不是？来来来，但他们现在不听话，我们先拿一下，我们使用小东西，对，我们要拿小道具。哎、欸，干嘛？不要躁动，来来，好来，你只要问为什么都可以。先要来来来点名是不是？点名，来来来，听到声音。有没有？打开，好，打开。啊、有来两只了，我先介绍一下。你知道它叫什么名字吗？这一只，好吧，其实这两只，对，有点像。这一只带着绿色的，叫做航航。航航。对，它跟这只是好像是一起生的嘛，应该是。然后这只带红色的，然后大家看一下，这只叫雅雅跟航航。雅雅跟航，哎、欸，什么？哎、欸，不要躁动了，躁动了，激动。你平常在家都怎么喂猫？就这样喂，也就是就这样喂。我要拿鱼来、啊、来诱你，来来来，都来了，来来来，这只很特别，这只，这个鱼是可以整条放进去吗？可以哦，你就 OK 哦，就放着就好。来来来，又有一只新伙伴，来过来，梦露，啊，吉吉利险，因为它是他们这边的电猫，之前原本是另外一只，来给你吸引它过来，好像，嗨，梦露，哎，又来一只，这只叫什么名字？这只叫乖乖。你现在在逗猫吗？对啊。哎，梦露，哎，梦露也很有个性哎。对，他很帅。梦露，呼呼呼呼，来来来来来，来梦露啊！哎，怎么办？快点诀窍！哎，他很吃饱了，他吃饱了。你刚才你直接把他抱过来，他可以抱。哎，你有，那他有吃是不是？来来来，我来把他抱过来。哎，梦露来，哎呦，哇！对，直接这样抱就可以。他交给你。他很，其实我蛮怕猫的。真的吗？他很乖，就是我刚刚。哎、欸，是不是还有一只、欸？来来来，这边没有。啊哈，你走。我再把另外一只抓到，还有一只哈。来，哦，你要抱哪一只、欸？那只不好抱哦。这只不好抱，那只就算了。好，可以，来，我们来。他叫什么名字？这只叫做。那个哎，就讲虾米，虾米，呵，五只你都记得了吗？忘记了，没关系，反正大家就是，我觉得就是，如果你真的很喜欢猫的话，可以在这边，因为我自己有来过这边，哦，你已经来过了，我已经来过了，然后现在的猫是完全新的一批，对，的，哦，对，因为有些人就领养走了这样子，对，然后我想说就是猫其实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的。
不亲人这样子，嗯、就是你他可能一开始会，他们比较怕生一点，对，就是跟狗不一样，狗是出生就很热情，那猫是需要你一些时间去跟他培养关系，对对，然后比较像天蝎座的，对，然后而且狮子心，而且培养关系，它就会很黏你，然后可是它又不像，我觉得猫是比较推荐。你可能比较没有时间照顾，然后比较、嗯、对他也可以自己对，但是你也不会就是完全不理他，其实就是你给他可以是可以一个人一个猫一个人活得很好的这样子，然后他也很有个性这样子，就是可是他会很撒娇的时候也会很可爱这样子。Yeah, 好了，我们再快速点名一下，记起来对不对？行行行行，标准答案来，红色的跟他同时生的，忘了。牙牙牙牙牙牙牙，然后梦梦露这只你熟，这只橘色叫虾米，虾米，对对对，然后乖乖是不是？乖乖，哎、欸，对，你们果然是爱猫人士，五只全拿对啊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我们再抢食，他们吃的东西我们继续聊天，好吧？你们，我也不要打扰他们。刚刚有说到说专辑的这个主打、嗯、敢不敢對對對？敢不敢？就是你说你人生这段时间过了一个很废的一段日子，对对 对, 對，然后其实你这首歌敢不敢是想要重新？提振自己的士气、就是有一天你突然醒，睡觉醒来也没有任何的原因，你就觉得说我在干嘛这样的，就是为什么突然顿悟？这个没有，其实没有什么、欸、就是你就突然醒来，就一瞬间就觉得说好像该做一些正事了这样子，对对 对, 對，然后就开始奋发的写歌，是这样吗？就是也不算奋发的写歌，就是一个记录嘛，就是我觉得创作是一个很当下的情绪、嗯，然后我就是把那个情绪记录下来，是是这样。而且其实敢不敢这样子的一个用语啊，其实在电玩的这个世代里面，或者这个世界里面，其实也有一种挑战破关啊，那样刚好跟你的个人的这个兴趣是很像。对对对，你平常除了创作跟就打电动，还有运动，还有运动哦，运动也是你平常很喜欢的喜好，就是打篮球，然后健身这样。你觉得你刚刚说你人生很废，那个你觉得电玩曾经让你得到或失去过什么吗？应该也有所得到。其实我觉得就是认识一些新朋友，虽然你觉得好像但一方面是成就感，就是可能是比较虚拟的这样子，心灵层次的。对对对对，然后得到什么？其实你会发现就什么人都有这样子，就是你可以把这些你遇到的对手，然后反映到这个社会，你可以更，我觉得你可以看到一些人性，对，可以观察到一些人性的东西，对，就是不管做什么事，我觉得它都有一个价值在。那你说失去什么？就失去很多时间，是啊，对，要花很多时间，失去很多时间在那个里面。大概多久？我之前有玩另外一个游戏，然后它跟传说中也比较不一样，它叫天堂二。天堂二。对，然后它是一个，它是需要花很长时间，完全就是你要投入在那个世界里面。我几乎24小时都拿着手机，除了睡觉，对，除了睡觉以外，对，就是很疯狂。然后那个游戏是哇，我玩了一个多月之后，我发现哇，我说我已经不是国中生了，我没有这么多时间做这件事情了。对，然后我就直接把它 quit 掉，直接把它删掉，对，直接把它删掉。这洗心革面的概念了，洗心革面，真的是洗心革面。所以你除了刚刚说平常创作、玩电玩，然后你说喜欢运动，好像也蛮喜欢看电影的。哦，看电影，对啊，很喜欢看电影。这次专辑里也有一首歌，你的名字，你的也是就是借由看这个动画《你的名字》这一部的感想。哎，你想偷鱼？想偷鱼？快点放在09那边保管，还是你再喂他们一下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再喂。你喂的都很随性。好，边聊你的名字，对，那时候是怎么样？看到了哪一个场景，哪一幕？你觉得好有感，然后开始啊，不要抢，不要抢。对啊，有两只，来，它就是你的名字，就是那时候我一开始觉得说你的名字这个东西。这部电影，我原本是动画，原本是很有点说就是动画而已。你说还没进戏院看？对对对。然后可是因为那时候一片好评、对，然后我就进了，就是进去看的这样子。然后看完之后，我真的觉得很感动，就是他那个剧本写的太好了，然后他那个动画，因为他那个技术好像说他是用真的是去拍那个实景，然后再把它对再把它用上去这样子。然后最让我印象深刻就是。因为我觉得很浪漫，就是那个《逢魔之石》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它这个东西好棒，就是它是
讲说他们黄昏的时候才可以碰面，然后才有可能有接触一些时空或是什么，时空交错的那个对对那个 moment， 然后很短，就是很美丽的事物，就是通常都是很短暂的这样子，可是你会永远记在心里。然后他们，我印象最深刻就是他们两个人终于见到面了，然后再写那，就是我们怕会忘记对方，然后写名字嘛，然后千叶就回到那个他的那个年代去，然后不是那边跑，然后一边跑的时候他一边快要忘记，已经快忘记了，就他就跌倒，然后上面写的是我喜欢你，就不是他的名字，然后就哇，我就鸡皮疙瘩这样子，我就觉得很棒这样子，然后我就看完我就觉得哇，那时候我去那个华纳维修看，然后我看完之后我就看外面的世界，哇，我怎么好像回到现实的感觉？就是我刚刚也在那个，我整个沉浸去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整个沉浸去在这整部电影里面这样子，出来反而很怅然若失感。对，然后后面隔天我就写很快的写了一个 demo， 然后我原本是自己唱的一个 demo， 然后后面就想说他是一个男女对唱，对唱应该是要这种感觉。然后那时候刚好就是夏如芝，对，然后就是他也很喜欢唱歌，他声音也蛮温暖的。对对，然后我就找他合唱这样子。对，提到了夏如芝，对你这次也有一首歌，跟另外一位女神是雪芙，郭雪芙，对，合作叫做《阿布兰现在是怎样》，很不一样。因为其实之前大家可能很知道林九创作很多比较抒情，对，情歌比较多，情歌，大家还好像网友还有说你就是算是失恋的这个。解救师之类的，这样子，就是说，就是失恋的时候听你的歌，就非常感到慰藉啦。对，因为你写的其实都还蛮悲惨，对对对，不是悲惨，就是比较感伤的那一部分的感觉。是那这一次其实里面有两首歌都是比较轻快的，这样的情感，就是第一个是阿布兰现在是怎样，然后另外一个是那个哪一个？电影，心动电影，心动电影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两首都是比较活泼型的，对，比较活泼。我之前有看你其他的访问，说原本是想找雪芙想要合作心动电影的，没错，因为他有个性，他觉得说那种抒情歌，他觉得可能他可能小女人这种，对对，他想要 rap， 他是这样讲，他想要尝试帅一点的感觉，对，然后所以就是才用我这首歌跟他合作这样，然后我们就写歌词的时候也蛮有趣的，是共同创作的吗？对，共同创作，你就是写男生的视角，对，因为我觉得既然男女对唱，然后他就必须要有一个。因为我不知道女生怎么看男生嘛，因为我不是女的这样子，对，然后所以就找他一起合写词这样，然后过程都还蛮好玩的，然后他也是很有想法，因为就是我写一些，他也会提出说，这边或许可以更好或什么，怎么改？你本来你填的可能可以怎么样？对，他会有一些想法，对，我觉得很棒。这首歌的曲风是比较放歌，对，放。你在里面也有一点点这个舞蹈，对我，然后我很不喜欢。对你来讲是挑战吗？其实还好啦，还好跳舞还好，没有那个舞蹈还好，那个舞蹈还好，老师很棒，就是安排的很简单。而且整个那个 style 是比较复古，对，猫王那个时代的那种。对，我很不习惯，其实。可我觉得那个整个呈现非常的好，很不一样。对，然后再加上你写的那个曲的感觉，整个就是很焕然一新的感觉，好不好？大家多去点听，多上 My Music 平台点听这首歌。那刚好提到说你跟夏如芝合作过，跟郭雪芙合作过，对，跟孙盛熙好像也合作过，对，没错，盛熙就是上次我们节目嘛，哈，对，在那个卖场的那个，对，我们来问一个问题，这三个人，三个女人，是，如果是当女朋友，当女朋友，你觉得是谁？当女朋友，你要讲一下她个性啊，所以你觉得适合当女朋友，比较贴心啊，还是什么的等等。当女朋友，因为都很熟。郭雪芙比较没那么熟了，哦、对对对，但我觉得当女朋友，我可能觉得你女朋友的标准是什么？可能没有标准的，没有标准，就是也是契合就好，就是看感觉吧，感觉对啊。那好，那就直接很直觉的感觉，这三个人，这三个人哦、喔，郭雪芙好了，郭雪芙好了，对，因为没那么熟，好吧，有点距离，好吧，还有点心动感。那第二个，如果是当妈妈呢？当妈妈，夏如芝，夏如芝，对，夏如芝。怎么说是如芝？因为她很会照顾人啊，如芝很会照顾，夏如芝很会照顾。如芝是什么星座？我不知道。而十一月是什么？十一月初，大概20号以前是天蝎。哦，那之后是天蝎座，天蝎座。哦，他也是天蝎座，那他跟那个西西一样。西西一样。
那为什么西西？西西像妹妹啊，而且她很白。哦，好，你自己把第三个 Q 出来。所以西西很白目，没有了。如果要找她生命中三个女人，好不好？西西是当妹妹，然后卢芝是当妈妈。那听着应该不会难过了哈，应该还好。然后雪芙就是女朋友，好，还是很女神的形象，是是是，这样子当女朋友。好好，请问。因为人家说刚刚有说到第二首歌，就是《心动电源》。那其实《心动电源》它这个比较像是你那个阿布兰现在是怎样有点吵架，对男女朋友的吵架斗嘴，然后《心动电源》就好像比较是吵完架，我自己听的感觉，那就好像男生有一点在示好了，开始在跟女朋友示好，说哎，其实刚刚只是拌拌嘴这样的感觉。对对对。你觉得你对你女朋友过去女朋友做过最好最浪漫的事情是什么？然后就是写歌吧。哦，还是写歌。对。最厉害的武器。就我也不会干嘛，没什么才能的。怎么这么可以写歌？你觉得写歌给女朋友是你说？我觉得那个就是一个，我觉得礼物就是要独特嘛，所以一首歌一定是量身定做，对，然后就是全世界就只有这一首。嗯嗯，对啊。所以你有哪一张专辑里面的哪一首歌？其实之前是有啊，之前很多第二张《我只害怕不在你身旁》，然后《我很想你》跟《小宝贝》都是写给同一个女生，哦、就是刚好像小宝贝是追她的时候写的，就是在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是然后还很甜蜜。我只是害怕不在你身旁是快分手，哎呀，对，然后我很想你是分手完，对，刚好三阶段，刚好三阶段。希望之后不会听到你这种阶段的歌，就是我觉得蛮好的，快在一起跟在一起很甜蜜，对，这两个阶段就好，好不好？好，对啊，当然要祝福你啊！你希望多一点这样的经验，其实还不错，还不错。我觉得可以刺激一些。有些时候那个悲伤的情绪的确是蛮好的创作的灵感来源，这样子啊。没错。你很爱猫，是爱动物，爱浪浪，对，也很爱女朋友，对，这两个要让你选。什么意思？只能择一，他们掉进海里之类的吗？掉进海里，这个也不错啦，掉进海里，或者是说你平常你觉得你花在他们身上的精力哪一个比较多？好像是。猫哎、欸，难怪分手。原来如此。猫为什么？不是因为我就觉得人，它更需要你照顾。不是因为人可以自理吧？你有手有脚的啊。哦。对啊，你可以。怎么样？对，就是猫。猫你还是要多照顾它一点嘛，啊、因为它毕竟是动物。对它，虽然它们也很独立的，但是它还是。他还需要一个。那实质的物质呢？比方花在猫身上的钱比较多，还是猫花在女朋友身上的钱比较多？也是他们。其实差不多，因为女朋友赚钱的能力啊，也不一。我们就是大家都是几乎都是平分，或是这顿我请，这顿他请这样。啊，猫其实也不用花太多钱，就是饲料啊这样子。对。过去有因为猫对你吃醋的经验吗？猫对我吃醋，就是女朋友为了因为猫。不会啦，不可能。你怎么都对猫比较好？那个女人应该是神经病，没有。干嘛跟猫吃醋？对啊，干嘛跟猫吃醋？我觉得你就好务实啊。对啊，有什么好吃醋的？对。它就是小动物，两个人一起的小动物，好不好？也没什么必要为它吃醋。对，就是，如果要跟我在一起，一定要喜欢猫，一定要喜欢猫，喜欢浪浪，而且也是非常有爱心的人。是，这就是09的择偶条件啦，好不好？雪芙，你有达到吗？应该是有。好，最后一个问题，是因为。最近创作很多，然后你过去又创作歌。如果在演艺圈有其他的挑战，你会比较想要做什么？或者是跨出演艺圈也好，就如果你有一天不当歌手，你说不当歌手要做什么？或者你会想演戏吗之类的？或者演戏、啊，当然也有想过啊。对，就是，可是我觉得那个是要适合啦，就是不一定是你觉得怎样的脚本比较适合你，或者是角色？我觉得演宅男应该蛮适合我。演宅男完全不用演，对之类的，或是。其实我还蛮想尝试那种逞凶斗狠的那种黑社会，因为小时候古惑仔看很多，比较像前阵那种角头啊之类的那种之类的。哦，好像也蛮适合你的。对，我台语还不错，台语不错，来唠对镜头唠一句狠话。骂脏话吗？狠话，不要脏话，狠话。什么狠话？讨钱啊！我们讨钱来。讨钱。就是说你来跟我们挤哪，跟我们高手。几个无钱，我就甲恁全家伙啊拢。哎、欸，很不狠哎、欸，很不狠的，好弱，你这样根本讨不到钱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直接说，我就是不合理。安呐，我就是不合理。这时候三字经就出了，这边不好说，不好不好说。好啦，非常期待有没有导演，好不好？09想要演宅男，
欸，其实也是可以有一出戏里面就是这两个角色兼具，如何从宅男变成一个清纯的宅男，然后突然变成成功的，哦 okay, 因为家里发生什么变故，嗯嗯，对不对？然后突然就变成嘎嘎桃的样子，然后很狠的安妮基。好难想象，你真的想演安妮基？我觉得还不错啊，错就是对，还蛮有趣的。好，我非常期待，就是我们可以很近期的就看到09最新的好的这种街头庙会这样的一个角色。是，今天节目的最后，是不是再给我们带来一首歌？哦，好，那就哪一首？稍微唱一下这个你的名字的副歌。你的名字，好啊，好啊，献给我们的观众朋友。你写的名字消失在我的手中，我却怎么也想不起那笑容，交错的时空，等彗星坠落，等黄昏与你短暂的重逢。你写的名字消失在我的手中，我却怎么也想不起那笑容，交错的时空，等彗星坠落，直到记忆随着眼泪失控，有我守候。大声，因为有猫咪听到睡着了。好啦，节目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个好礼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看我们这个影片的朋友们，按赞、留言、加分享。那、留言什么呢？留言你最喜欢09这次这张专辑《敢不敢》里面的哪首歌？为什么？好不好？把你的感觉也分享给我们09知道，说听这首歌的感觉什么， okay, okay. 就有机会有三份，好不好？三份的潮流收纳包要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们。是，对对对。那也非常谢谢09今天再来一次来到 My Music 的节目，然后。还是要 跟大家再鼓这个推唱一下，提倡一下，就是说，这个领养啊，领养这个浪浪们，对不对？然后都好好照顾我们人类最好的朋友的这个毛小孩。没错，对对对，跟我们09一样有爱心哦。那谢谢09今天来我们节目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。好的，拜拜。